地址照常于愿将以上诵经功德种种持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众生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天空和宇宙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、诸佛菩萨、慈悲做主，将此一切将在诸地不再扩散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自在，圣福超格场。南无当来下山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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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山弥勒尊佛。